我有跟大家谈过嘛，高血压你觉得是一种症状还是一种疾病？对不对？它可以是一种疾病，可是它其实是一种症状。就像咳嗽，咳嗽是一种疾病还是一种症状？咳嗽是一种症状，上呼吸道感染会咳嗽，下呼吸道感染也会咳嗽，对不对？气管炎、支气管炎、肺炎也会咳嗽，肺结核也会咳嗽，那但是咳嗽本身好像也可以是一个病，对不对？所以其实高血压也是啦，所以它常常还会跟环境因素有关系，跟你的生活形态，特别是跟饮食有关系。